大家注意看，只需要3个鸡蛋1碗面，不需要烤箱，家里只要有盆和锅，就可以做外皮金黄蓬松暄软又拉丝的大面包。这样做的面包比烤的还松软好吃，记得收藏保存。碗中打入3个顺产的公鸡蛋，加1勺白糖，3克这个老味发面王，搅匀后倒入300克面粉中，搅拌成絮状，加30克食用油，揉成偏软的面团，用搓衣服的手法推拉揉搓，搓出手套膜。这是面包拉丝的关键。擀成大面片1/2处，涂抹1层豆沙，再对折切成粗细均匀的条，顶端不要切断，再像我这样用手扭一扭，从一头卷起来。模具刷油防粘，放上生胚，盖上盖子醒发2倍大，刷上1层厚厚的蛋黄液，盖上保鲜膜，放入蒸锅，水开计时蒸45分钟即可出锅。这样做的面包比外面卖的还好吃，大小朋友都抢着吃。喜欢你就关注收藏做起来吧。